跟痞老板分别后，林辉登上自己的1号渔船。老板，渔船已经检查完毕，随时可以出海。林辉微微颔首，刚要开口，就听一道不善的声音传来：“林辉，听说你的运输车昨晚趴窝了。”林辉闻言回头看去，说话的正是滕四海。此时他站在自己渔船的船尾。我作为前辈提醒你一句，这种事可不能总是出现啊。林辉闻言笑了笑：“你今天收获的海货先超过我，再来说话吧。”说完，他不再搭理滕四海。田勇，咱们出海，别搭理这种人棍。林辉的1号渔船缓缓掉头，朝目标海域驶去。滕四海看着1号渔船离去的背影，冷笑一声：“林辉现在是气急败坏了啊。”一旁的申竹不忘拍马屁：“老大的能力真不是春藤那种废物能比的，刚来2天就能让林辉吃瘪。咱们也不能大意，今晚你继续去行动，我要让林辉上火。”申竹点了点头：“没问题，老大，就是报酬，只要成功，跟昨晚一样。”申竹闻言顿时满面春风，喜悦之心溢于言表。简单的算了一下，多搞几次，他买渔船的钱就能凑齐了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一场灾难正在等待着他。林辉很快就抵达了目标海域，他打开系统念板，见当天气运值上涨。田勇，咱们正常捕鱼吧。渔船开始在这片海域上驰骋。就在这时，大白突然出现在渔船旁边。林辉趴在围栏上，心念一动：“大白，我想让你做一件事。”主人，你说，我肯定尽全力。山岳海捕公司的旗帜你见过吗？大白点了点头。之前去吓唬那几个人类的时候见过。那你在这附近海域看能不能找到也挂着那样旗帜的大型渔船，要是能够找到，就尽量别让他们捕到鱼。主人，我尽力。说完，大白潜入深海，消失在林辉面前。希望大白能够成功。他就是想从2点来报复滕四海：第一，让他捕捞不到太多海货；第二，让滕四海的运输车出问题，以牙还牙。现在大白与痞老板他们都去行动了，希望他们能够顺利成功。一直到下午的时候，林辉见当天气运下降，田勇停船吧，咱们收渔网。老大，昨天是咱们运气不好，今天咱们肯定能捕捞到很多的海货。滕四海的渔船上，申竹正在阿谀奉承：“你少跟我拍马屁，把我交代你的事做好，比什么都强。”老大说的是。就在2人聊天的时候，此时大白已经来到了他们的渔船下方。他来到渔船后面拖着的渔网前，此时里面已经有不少的海货。大白还想故技重施，将渔网咬破，可咬了半天，渔网没有任何损坏的迹象，反而是将他的牙崩掉2颗。没办法，只好改变策略。他以身入局，直接钻进渔网内，将里面的鱼群吃掉一些，再将剩下的鱼类全都赶出了渔网。在大白的一顿操作下，很快也被清空。饱餐一顿的他回头看了眼空空如也的几张渔网，点了点头，然后立即离开。收网吧，看看今天能够有什么收获。申竹立即组织船员们开始收网。很快，第1张渔网被收了上来。滕山月眉头青筋暴起：“怎么回事？今天的第1网鱼竟然这么少，比昨天还少。”老大，咱不能一根绳上吊死，咱们不还有其他渔网吗？那些渔网内肯定能捕捞到大量海货。第2张渔网也被收上渔船，可依旧没什么海货。滕四海见状脸色难看，申竹则是有些尴尬地挠了挠头。下一张渔网肯定收获颇丰。第3张渔网被收上渔船，可情况跟前2张渔网一样。申竹尴尬地笑了笑，还想继续开口，但还不等他开口，滕四海就打断道：“你个毒奶可别说话了。”很快，最后1张渔网收上渔船，依旧没什么海货。滕四海见状眉头紧皱，非常的恼火。此时整艘渔船的气氛降到了冰点，叹了口气：“事已至此，咱们返航吧。”他的渔船调转船头，带着不多的收获返回码头。